我们来吃这个巧克力蛋。好大一颗！小贴画，这里边是个小飞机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，先吃这个最小的黄色，里边是一个棒棒糖。看看蓝色里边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方糖，好难咬这个。看看红色里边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这里边是双色奶酪棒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吹钥匙糖。